兄弟们 ，Makita 的10节电芯、5节电芯的我们的这个套料来了，兄弟们看一下。我们这个壳子呢跟市场上有些不一样，但是呢我们会配上专用的镊片，兄弟们看一下。这个是0.2的镀镍钢档，但是镍含量比较高啊，用得住，放心啊。然后就是技术这一块的问题，它支架包括里面的保护板跟镊片全部配好，但是呢这个位置我们是不会贴那个 Makita 这个18伏的标志的，因为那个属于假货，不是我们聚宝膜的风格。如果兄弟们有需要自己做，那你自己贴上去，自己做贴纸啊。我们只是说做第三方的套料，然后呢质量稳定的前提下跟兄弟们说好，然后呢关于价位上兄弟们很感兴趣，因为这款市场非常高，割九盖30多40多比比皆是。我们这一块呢大概在20来块钱这样子。然后这个板子兄弟们看一下啊，这个板子我们是配的这块板子啊，整个的它可以支持到所有的就是原厂的协议，因为这个是带信号头的，兄弟们注意一下，可以支持到9安的快充都没有任何问题。这个是21伏版本的兄弟们啊，5串2并跟5节的5串1并，这个就是我们即将出来的这个 Makita 的这个5节10节原厂协议的这个套料，兄弟们啊，然后品质一如既往的靠谱，然后这个壳很结实的，非常不错啊。